那在影片开始前呢，还没订阅的记得按订阅，打开小铃铛，这样才可以知道什么时候我上新片跟什么时候直播哦。大家好，我是花枝丸。我们的奇摩天下国际服呢，在12点的时候推出了2只新角色，那分别是呢，我们张昭跟我们的张弘。那这2只角色呢，我看到第一个感觉是巨丑巨猥琐，然后很久没有出新角色了。上次出是属于中会，但畏闪队实测完之后没有到那么强，打什么队伍几乎都5开，也不会特别到64开。那畏闪队目前没那么强，原因是因为还少一只关键人物，所以现在畏闪队我认为还不能玩，没什么搞头。那之前还有再出一只养护，养护的话我感觉也还好，因为毕竟配吕布看起来是很强，但是也是少一只三御的角色，所以也是偏可惜。那这一次吴国队伍就看起来比较搞头一点的，我们先看一下他的技能吧。先看张昭的部分，张昭的部分呢，无疑就是绑定武力武将，因为他这边是写如果我方最高步兵部队自身兵营枪击，就代表他要搭配吴国的角色才可以。然后会使其的武力伤害加30%的，然后会持续战斗，每隔7.5秒令我方最低的2只部队伤害减免。这个其实蛮厉害，这个有点像是马沸闪，而且是常驻的马沸闪，而且它是属于一个被动效果，因为它是开场技能，所以它不会被 CC 到，导致于不能放这招。所以等于这个招式呢是永久常驻的。我觉得这个还蛮恶心的，因为就是一开场就是武力伤害加30%。那这个东西会很强，是因为它可以把现在主流的攻击装叫做逆袭令。那逆袭令的效果呢？会再给大家看一下逆袭令。逆袭令应该是在我们的被动这边。现在打架大家都带这个逆袭令，但是逆袭令的开场就可以挡到这个其余部队伤害加成加30%减30%了，等于是会直接跟我们的这个新角色做一个抵消。所以这个角色看起来这招很强，但是会被现金的带到逆袭令的飞行队 counter。但其他阵容的话，这个东西就是很无敌，不会被处理掉。那接下来这个7.5秒还会再加这个减免伤害，我觉得这个也太 OP 了。这个等于是前面的坦克有自带减免效果，然后就可以解除之后的隐忧。之后的隐忧是什么？我来看到张弘的部分。张弘的部分呢，有个麻烦是在于他没有天生的一个伤害减免技能，因为他这个伤害减免是挂在敌人的身上，不是挂在自己身上，所以他的坦度会有点不足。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这样的新角色的3维都不错，智力偏高，统帅偏高，所以呢，他们的防御力都是很 OK 的。那再加上他这个张昭的这个技能，他可以兵力2只部队回复一定兵力，就是最低的2只一定最坦，然后又会回复兵力。所以张昭我目前看下来，强度是有的，缺点是在于他只能绑定武力部队，就是他的主 C 位一定要是武力部队。那就会跟现在另外新角色有点冲突到了，因为这些新角色如果绑武力部队的话，阵容就会很固定，就会变成我们的张弘、张昭同时上，然后再配上一只最近刚出的甘宁。甘宁的话看起来数值也是极度 OP，因为他的伤害特别高，然后又会偷他们的武力跟统帅，而且枪兵跟骑兵会偷统帅。那现在流行的其实也不会是枪兵骑兵队，这个应该是专门拿来打桃园的。这个打桃园应该特别好用，因为现在主流的桃园都是要拿工兵来打，但是目前真正强的队伍应该是仙人队，所以这个拿来打仙人队的话，其实没什么干用，就会有点变成怎么说呢？这个角色有点是专门去打桃园枪。不会是拿来打新人队的，所以我看下来这个概念的话，目前这角色在这个版本应该没有到那么强势，但是他可以拿来打桃园，其实差蛮多的，而且他应该可以当一个开荒很强很强的角色在，因为他有最低的部位，最低的部队补血，然后又可以加减伤减免。那开荒最重要就是减伤跟我们的兵力回复，所以这角色我认为开荒一定是一个很棒的存在。再来是他的宝物，这宝物我觉得太鬼扯了，太强了。战斗开始时，使随机2方部队伤害减15%，持续30秒，然后这个是开场就会给的底 buff。再来呢，会使先攻最烈部那个敌人部队伤害减30%，这个是非常非常夸张的，就是这两个减完15%，然后会有一个再多减30%。那此时间内如果溃灭该目标的话，会随机补3支部队的10%兵力，也就是说，这个宝物要建立在前30秒就结束比赛，才可以比较好弄到这个。然后大家第一个会联想到是什么？就是所谓的法爆队。那法爆队的话，可以将被减免伤害被你爆死，你就可以补血。所以这个装备就跟我刚刚讲的有冲突到了。为什么呢？因为武力部队目前还没有武力这么高的角色，有也是关银屏来当主 C，然后直接一波带走。
但是这个就变成要绑刺身阵营，所以观音瓶也没办法吃到无力伤害加成，只能是我们的甘宁。那甘宁跟太子石如果同时唱再配张昭跟张宏的话，那也会有个问题，就是工兵太多。因为呢，他如果要配太史，其实是工兵，在陆府的资讯是工兵，而且是个五御角。那五御、四御、甘宁、六御其实可以搭的，但是会有一支要转兵种。那谁要来扛呢？我认为应该是要张昭来扛。张昭的话可以达成一个攻伤害够的效果。但是由于这个装备有点冲突，如果你上这个装备的话，我反而认为这个装备去配那个法爆队比较强，而且是吴国的法爆队，例如说像陆逊啊，或是周瑜这类的。那御子就要自己控制了，因为比较麻烦的是，陆逊跟周瑜都是六御，那就会变成有一只鸟带五御。我能想到就只有一个人，叫做孙权。那孙权的话可以给御盾，那又刚好是吴国队，御盾可以补血，所以我认为呢，张宏跟我们的张昭应该是要配到法爆队，会是一个比较好的组合。那这个人的宝物也蛮特别的，他会回复一定兵力。我比较纳闷的是，他有一个是并获得效果，队友带有崩的敌方部队照，应该是打那个人最终伤害再加 25%， 而不是对方打你加 25%， 应该是你打对方。其实这个文字有点文字感，那个作文感有点重，所以有点看不太懂。那就要去后来再实测一下了。那如果这个呢是对敌方部队再加 25% 的话，那就有可能单 C 是打得动的，就是张昭、张宏，然后再配一支六御主 C， 然后再配一支那个孙权，那就会是一个单核的爆发的伤害。那搞不好伤害就够了，因为这个宝物有点太强了。但这个宝物有个致命缺点，就是它是随机两支部队，不像我们的浮水是最低兵力的部队补血，这个是随机的兵力补血。那这个角色技能也蛮特别的，开场就会让敌人的伤害减免减 15%， 那每隔6秒呢，该部队受到的是 7% 的兵力伤害，带有崩的敌方部队每损失 20%， 就会跟打后排是一样的概念。那受到伤害之后就会再回复自己这边的兵力，所以呢，我觉得到时候张昭如果转枪兵然后扛前面配这支的话，或者是孙权转枪兵直接扛前面的话，我认为都是个很不错的选择，而且强度会非常非常够。那战斗开始，若我方存在三支部队的话，会在使先攻最低两个，我开始的解读是先对敌方最低加个崩，然后如果有三个吴国队再对另外两支加个崩。我一开始以为是这样，但是我帮大家实测完了，因为我有先抽实抽，我实抽出的呢就是这个张昭，张宏啦，所以出完之后马上来做一个实测给大家看。如果你的吴国大于三个的话，它不是再多两个，是只有再多一个，所以等于是多一个而已，就是它，你如果是吴国三个抱在一起的话，它只会是两个，就是它的附加效果就是把一个进攻最低的敌方部队一个变成两个这样而已。但我觉得这个看下来就已经很强了，目前这个吴国可能会在这一波的新角色崛起。那我们接下来就来测试一下这个新角色好不好抽了，我们来实抽看看。那目前我是实抽呢，拿到这一只张宏，我希望两只可能各拿两只吧，就是一个宝物然后一个宝底，之后再看强度要不要去练它。那我们就来测试吧。第一抽呢，又是熟悉的王毅，看到王毅其实蛮生气的，大家应该蛮认同。董卓也是令人蛮生气的角色。接下来继续抽，这个应该大家都会把它抽出来啊。哎，张昭，张我两只就都出来了，看能不能再各补一只啊。这个看起来中奖率是蛮高的，因为原本免费那个十抽保底就已经抽出来了。那这一次的那个比较特别，是这个游戏偷改的一个东西，就是之前的这个福利的这个。他送的是招贤令，现在改送这个连将令。连将令可以拿来弄这个新宝物，我觉得还新的那个英雄，我觉得还不错。来看一下能不能再抽到其他只啊？王毅就继续给我跳出来，没关系，有个恶心。我觉得王毅、姜伟跟董卓这几只真的是看到头裂掉。还有那个法阵，这几只只要一出来，心态就不会太好。不管你是玩要抽什么部队，几乎都会靠这几只王八蛋啊，就乖乖把他丢去那个典藏吧，还可以再嫖一点武将。关羽有星星，闪卡关羽我就蛮喜欢的。这个游戏闪卡五星会有特别的时效果，大家不要忘记哦。又中一只了，那我就差最后一只张昭了。如果张昭再抽到就毕业了这一次啊，希望可以再抽到一只张昭，抽到我们就直接毕业。因为这角色看起来吴国是蛮强的，所以我应该会各抽一只出来，宝物也会把它弄出来啊，又是熟悉的法阵。
目前抽下来的结果是蛮好抽的，如果等一下我预计抽到剩两万金吧，再抽不到我就会停损了，因为我觉得这角色强度还要再预测，所以我不会抽的太多。那我们就来测试一下吧。来，小乔闪卡，闪卡我其实都蛮喜欢的，这些闪卡蛮特别的，它并不是解锁闪卡就会有闪卡，它是你还要抽才有机会变闪卡，像我刚抽那么多王毅才跑出闪卡，所以这个不要这么恶心老哥，你可以出闪卡，但不要出那么恶心的角色，给个关羽的闪卡比较好吧。哦，不是张昭，那好，再来，我们需要的是张昭啊，不是你那个猥琐脸啊。二爷别闹了，找不到呢，这个张昭最后一只不来呢。我们头已经洗得很下去了，希望张昭赶快出现啊，不要浪费我们时间啊。哇，小乔。哦，差不多快到我们停损点了。通常我抽卡都会这样，如果抽不到就不会硬拼了，就会到一个停损点就停了。看起来要设停损了，这边已经抽很多了。哦，刚好跟我们的预想的那个扣打是一样的，刚好最后剩两万。那以上呢就是这次新角色的抽奖几率实测给大家看，跟角色介绍，谢谢大家继续观看哦。